周兄，周兄。 我呢，正好有词话，也想领略一番泰国风光。阿旭的要求得从童子练起，让给这位美女，这位壮士。阿旭。 能背我，爪子收回去，不可行。哎，在呢？你叫我名字怎么叫得这么好听啊？你个别孙儿！阿旭，哎，管好你的眼睛，掳走你的人是我，你老瞪着他干嘛？你才懂。 也想模仿我的绝世风采？来，我给你筛选。老温，留个活口。说晚了。阿旭，哎，我呸！难不成我成奴才了？不是你。这潇洒倜傥的温客行，什么时候这个怂样？哎呀！ 周子舒，对对，可以，别听他的，他眼神不好使。我眼神要是不好使，这会儿就不会在这儿。